美国的染疫小孩的后遗症哈、哦，健忘、疲倦、上课脑中一片空白，所以还是有后遗症，不要以为说没有哈、哦。那十二岁以下，因为没有货种，刚讲十二岁没有疫苗可以打，没有一个疫苗准许给十二岁以下打的，哦，那么所以呢，这也是变成一个很重要的威胁，小孩子得了，小孩现在也会得了哈、哦。那另外呢，美国的第二大教师工会呢，呼吁强制教职员接种，工会要求。教职员要接种，因为美国很多人反对了，觉得是我的自由啊，我要死也是我自己自由要死。问题这不是你自己死不死的问题，你可能影响到别人，你知道？哦，你如果染疫的，那别人不是被你传染了吗？主要怕这个了哈、哦。那另外呢，这个美国住院人数创新高，所以呢，他的这个 Collins 啊、哦，国务院的院长呢说，学生、教职员工都应该戴上口罩才对哈、哦。而且呢 ，Delta 病毒。现在转攻年轻人的心脏会爆发严重的并发症，这病毒还攻击什么地方还变来变去啊？陈教授，是原来攻击你肺，现在还转到心脏，还有这样啊？对，因为他现在就是说美国，我想美国的问题跟我们还是有点不太一样哦，那这完全就是我们讲的这个疫苗突破性感染。那这突破性感染其实是这样了，就是说你现在美国有一群人不打疫苗，这一群人又偏偏又勤记。你看麻州最近这个案子就是这样，其实是勤记这些人不打疫苗进去，就感染那些打两剂疫苗的。哦，你看林书豪也是同样的例子啊，这个都是同样的，就是说你如果你让那个疫情上到1000以上的 case 之后，那个突破性感染就会增加啦。哦，你今天看到我们还要看了一个最重要的例子，你有看到以色列打了这么好的辉瑞的疫苗，可是你看到它疫情重启啊，那你以色列会跟美国一样吗？大家要想、欸、以色列不是也所以这有告诉我们一件疫苗的这种疫苗真的是非常复杂，所以我们为什么一直在呼吁国产疫苗要有很最新的这些对抗变种病毒的研究，不要一直停留在过去武汉株跟这个阿法病毒株。你现在看到以色列这个例子，你就相信说辉瑞的疫苗会随着时间会免疫力会持续的下降，因为它是第一个最早打疫苗的。以色列的研究就是。对对，所以换句话讲，就是说这些东西告诉我们一件非常非常清楚，就是说我们今天在对付这个变种病毒时代的这样的一个所谓的疫苗突破性感染的东西，我们必须要回去想我们现在目前处境是什么。那刚才我们讲台湾另外一个问题，我们现在都打一剂疫苗嘛。所以我们其实现在要真的要做的是，我们要去测一下，我们打了疫苗之后，我们的抗体是不是它的总体综合浓度是不是跟国外打两剂的可能就一样，或可能还弱很多。你没有这个资料，你无法推论。所以这个事情就是我一直也在呼吁当局，就是说我们今天我们事实上是可以产生这个资料的，因为我们是唯一全世界国家打了一剂之后，美国是没办法再回到那边，因为已经打了两剂。所以你搞不清楚两剂的抗体中的浓度，一剂抗，就像我今天 Moderna， 我可以告诉大家 ，Moderna 是所有打过抗体中的浓，打过里面抗体中的浓度，你给它 test 的，绝对比你 AD 出现的快。好，那这些都是我们今天我认为我们要去做。那年轻人今天这个是我们预期的，所以我们过去为什么推迪斯尼政这个迪斯尼政策，就是你已经知道 Delta 病毒会。下年轻人，因为他过去老年人打的比较多，他当然就会叹息年轻人，对不对？那你现在就是说，你所以才要及早部署规划这件事情。所以你辉瑞进来的第一点，你是不是马上又要检讨你辉瑞到底要怎么打？哦，是要混打，还是要打一剂，还是小孩子先打？这些现在就要决定，时间不能太晚，马上就要决定。好像陈松今天有讲说，辉瑞进来要给你没有打过的先打一剂，这样好像是这样哈。那不过这也要看了，所以你一剂的保护力嘛，哈，因为国外都有啊 ，BNT 一剂多少保护力，这个Johnson 啊 ，AZ 啦 ，Moderna 一剂多少，两剂多少，高端好像没有公布他一剂两剂，因为他没有做嘛，哈，因为他没有做保护力的，他就没有，所以我就一直在提醒，因为你现在高端大概最多只能打一剂嘛，那一剂的保护力是怎么样？两剂保护力，所以他公布的抗体是两剂的抗体。但是我早上拿到资料说，一剂以后几乎没有什么综合抗体，所以换句话，一剂是没用的，要打它两剂才有用。但是你现在两剂来不及打的时候，那打了一剂病毒来怎么办呢？对，所以我就是说，所以我一直在建议说，我们其实一直有机会可以做，其实那个也不需要上万个人，
你今天看到他们做都是抽样，几百个人就做完了。所以我们一直就是觉得，包括这混合抗体的疫苗，混合抗体疫苗实验都太慢，就必须快一点。请订阅、按赞、分享 TVBS News 频道，并开启小铃铛，也请用手机下载 TVBS 新闻 App， 随时掌握国内外大事。